弟兄兄姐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请大家备办心来敬拜上帝，请奏乐。耶和华安尼讲：恁着守公平，行公义，因为我的救恩已经近，我的公义要显明。人安尼行，世间人安尼持守伊，守安息日无干犯着，禁止家己的手无做歹，迄号人有福气。请大家三角来吟圣诗第192首。圣诗192首，你的话哪活水江河？你的话哪活水江河？永远留落伫阮一生。活水互阮气力勇气，来啉新神得精英。圣诗第192首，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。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。使徒圣经伫圣诗头前的第13页，咱做伙来告别咱的信仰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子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。竟是个死埋葬落阴府，第3日对死人中国活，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爸，上帝大名，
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神，公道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搁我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请大家来掀开启应文第26篇。启应文26篇伫圣诗后面的1045页，1045页，显着咱做伙来交读上帝的话。要称赞上主，伫正直的人自集的大会中。上主的作为真奇妙。伊的作为充满尊贵威严。上主行其事，互人纪念。伊赐美牛，互敬畏伊的人。伊对伊的子民显明伊的作为有大权能。伊的手的所做信实公平。永远袂改变。伊救赎伊的子民，甲因定永远的约。敬畏上主是智慧的根本。上主应该永远受称赞。咱大家三脚仔头来祈祷。无穷无尽、满是慈爱甲怜悯的上帝，愿被欢喜来学了你。你是永远信实的上帝。无论阮人类是怎样无听趁你的教示，也是拄着困难就埋怨你、离开你，你又愿永永守你的约，将活命的水泉白白赏赐予阮。你为着要赎回甲赦免阮的罪，差派你的独生囝耶稣基督来到世间，借着伊伫世间的行做，成做阮学习的款式，也借着伊为阮所流的宝血，一尽洗清阮拢总的罪。愿要诚心感谢你，因为你的应允将今世逐项的福气来赏赐阮，互阮有永远的盼望甲喜乐。主啊，你爱阮刚强壮胆，踮伫人内讲话真实。总是阮伫面对世间的权柄的时，阮毋敢出声；伫面对阮的兄弟时，阮却时常讲出家己所以为是实在的话。这是论断，却毋是出伫人内。阮过去若有讲出无合意的话，求你赦免阮，也互阮通对阮所得失的兄弟来道歉。求你圣神提醒阮，互阮讲出的话合意，会当帮助别人。今仔日是你所定的日，愿兄弟姊妹三甲自集伫你的圣殿来敬拜你。恳求上主你的圣神临在阮的中间，互阮顶着圣神的气力，也透过你的话来明白你天顶智慧的奥妙，帮助阮坚守伫阮所信，也帮助阮有勇气、有智慧，无论是得时不得时，拢通传播福音。恳求上主帮助阮甲正人的相处，通尊重逐人拢是上帝独一无二的创造，也注目伫因的好意甲良善，互阮有谦卑柔软的心来甲正人和睦。恳求上帝施恩帮助阮西湖教会，伫阮教会暂时牧者的时，你亲身伫阮头前引带阮，互阮因为你的名所推动的事工逐项顺利，来归荣光伫你的圣名。阮安尼祈求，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下面咱要请圣歌队来献诗，因今日要献的是圣诗第117首，何等奇妙疼痛。
下面要讲授上帝的话。今日的圣经记载伫2个所在。第一所在伫旧约出埃及记的第1章第8节到22节。和合本伫旧约的69页。和合本伫旧约的69页。台语汉字本伫旧约的69页。现代中文译本伫旧约的第68页。现代中文译本伫旧约的68页。若显着，我来读。埃及有新的王兴起，毋捌约瑟的。伊对伊的百姓讲：看，即个百姓以色列人比咱较侪、较强。来啊，咱得用计策来款待因。惊了因加添真多。后来若拄着交战的事，因甲咱的对敌联合来攻击咱，佮对即个地上去。对安尼设立独工的来管辖因。用重大苦楚因，因就甲法老去比东甲南塞2个城做虎口，总是哪苦楚因哪做哪开看。对安尼就为着以色列人挂虑，埃及人就督责以色列人做苦工，互因做工着活生活艰苦，敲土做砖，甲做田里遐的工。伫一切所做的工，无毋是真严。有希伯来的克遮姆，一个名西弗拉，一个名普押。埃及王对因讲：恁甲希伯来的妇人人克囝，看因临盆的时，若是查甫囡仔，就互伊死；若是查某囡仔，通互伊活。总是克遮姆敬畏上帝，无照埃及王的命令来行。竟然留查甫囡仔的活命，埃及王就叫克遮姆来，对伊讲：恁啥事安尼做，留查甫囡仔的活命？克遮姆对法老讲：希伯来的妇人人甲埃及的妇人人无共，因较快便。克遮姆还未到，因已经生了。上帝好款待克遮姆。百姓加添真多，极其强盛。克遮姆因为敬畏上帝，上帝就互因成家。法老吩咐伊的众百姓讲：凡所生的查甫囝，恁着甲伊迄落河；一切查某囡仔，恁着留伊的性命。第2位圣经记载伫新约马太福音书，新约马太福音书第5章。33节到37节，和合本伫新约的第6页，和合本伫新约的第6页，台语汉字本伫新约的第5页，现代中文译本伫新约的第8页。若显着，我来读。佮恁捌听见有对古早人讲，毋通背咒纸，恁所咒的纸，着行互主。若是我甲恁讲，一概莫得咒纸。莫得指天，因为天是上帝的座位；莫得指地，因为地是伊的骹踏；莫得指耶路撒冷，因为是大人群的城；也莫得指你的头壳来咒纸，因为一支头毛你袂互伊做乌做白。若是你的话着讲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，这以外是对迄个歹的所出。今日咱邀请林传道来到咱的会中，伊要讲道的题目是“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”。咱将以下的时间交互林传道。咱三甲来祈祷。主上帝，你的道理奥妙，求你的圣神感动阮，互阮明白怎样来顺探你的命令，活出你所教示
祝福互阮的福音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选举搁底要到啊！真侪人规工伫发表无共款的言论，有诶一听就知影非常的合，啊有诶互检视讲伊过去所做的原来是假的，无论是伊诶学位，还是伊诶计划书，还是伊政府请诶补助款，即摆拢一项一项摕出来，互大家检验，看啥物是真，啥物是假。上帝袂将假当作真诶，咱诶选票会当决定啥物人会当代表咱。咱若选出一个白贼诶，就代表讲啊，即个白贼诶就是咱诶代表，代表讲大家就是认同即款人会当来代表咱台湾人，代表咱台北市诶市民。譬如讲，我住伫个南投，迄是一个真趣味诶所在。迄个议长小学毕业了后，会当直接跳硕士，摕到医学诶硕士论文通过。啊，摕到迄个学位，大家就讲，哪有即款代志？啊，原来伊家己承认，我诶论文是参考我诶同事，就是我下骹手诶，我有参考伊诶啦。啊，毋过吼，我诶学位互撤销，迄嘛无要紧，因为迄毋是我诶重点。我诶重点是好好做服务啊，对无？我诶学位乃是重点，伊是安尼讲啦。我毋知影南投诶县民敢有法度接受即种讲法？白贼当作真啊，因为迄白贼毋是重点啊。究竟白贼是毋是重点？有时阵若甲白贼当作真诶来实现，就可能有真大诶灾厄。譬如讲，隔壁诶县市有人要选举，就讲吼，我若当选，要送互每一个少年人一台电动车国咯。啊，一看吼，一听吼，就知影这是白仔票啦。因为迄个预算若真正互伊通过。安尼都毋知影要安怎。讲到真实甲白贼，上重要的经文，通讲是今仔日咱所读的耶稣讲的，是就是，毋是就讲毋是。伫是就是，毋是就讲毋是的进前，有一段经文，耶稣讲毋通指天，毋通指地，毋通指耶路撒冷，这咱拢较好理解啦。啊，其中有一项，毋通指你的头壳。毋通指你的头毛，因为你袂当互伊变乌变白。啊，可能拢讲吼，咱即马拢真侪人会当染头毛，所以我就会当来凊彩就热，敢毋是安尼？啊，毋是啦，这毋是伫讲染头毛无染头毛的代志，这是伫讲吼，你看我的头壳无生太高哦，这祭司检验过，这神圣的头，这是有上帝形象，我用我的形象，上帝形象，祭司背书的来就热。我袂当指天，袂当指地。嘛袂当指耶路撒冷，袂当指家己的头，一切纸拢毋通就。啥物叫做就纸？以前吼，若选举就纸要斩鸡头啦。其实人无法度为家己背书，拢是叫神明来背书啦。就讲啊，我甲你签约，啊，啥物人要做约束的保证人？啥物人？啊，就叫上帝啊，叫神来做保证人啦。就讲我会照约这个约束来行。啊，即马较现代的社会就叫做签约，所以这个就纸意思就是毋通签约，嘛毋通甲人背书，甲人稳准讲我一定会安怎安怎安怎。啊，毋过这敢真正会通？所以咧，这就亲像咧选举共款，大家对这个政见、对这个经文，拢有无共款的想法，甲无共款的意见。即马我要叫大家来表态。请大家起立，必须来起立来投票，用你的卡来投票，因为这个投票一定袂过，这个初选一定袂过，请大家起立。我若讲到这个人的论点，恁就最后拢会坐落。有一个人安尼解说经文，耶稣讲是就是，毋通就毋是就毋是，啊嘛毋通就纸，一切纸拢毋通就，嘛毋通誓约。上大的冲击的。都是公务人员，因为公务人员爱甲政府约束讲，我会照政府约束来行。若无，我会拄着什么款的处罚，还是方便值。作为公务人员，军公教的，请坐落去。啊，无，敢有人做过老师，做过军公教，做过所有的，第一批爱坐落去的，因为第一批就反对这个经文，安尼解说。你看哦，公务人员讲上照约束行，结果毋是照字面解说，咱就会当知影这发生什么款的代志。第二。
伊食人的头路，也是甲人请的，嘛爱坐落。你有萝卜，拢无萝卜，啊，拢无共请，拢无食人头路，拢照约束讲我袂背约，袂做违反公司的命令，啊，剩的都是家己咧做的，对无？好，这个时阵上接的签约是啥物咧？无论是厝税爱签约，啊是你的手机啊，无手机啊坐落啦，无手机啊坐落，大家拢无有手机啊无？有个人无手机啊，会当活到即嘛？好，最后一个条件，恁兜无电，因为即派的人讲，我要维持农耕的生活，我要照上帝约束，我要做田，我要做事，做木工。恁兜安尼做，恁兜做木工，无恁兜啊对啊，若有电，若恁兜有电，就爱坐落去啊，啊怎啊坐落去？恁兜无电，对，所以即派吼初选都无过。因为即排讲，我会照上帝的命令，上帝叫人去创啥？做田啊，做事对无？上帝是毋是命令亚当讲，你着一世人爱做田、做事，所以因着去做事。到即马，啊，因为即排的理念吼，伫咱来看，伤过极端，我当先公布伊的头像。啊，即排的人，即排叫做 Jack 安曼。伫台湾叫做阿米，因敢有人去过加拿大？敢有人去过美国？有无？有诶举下手，去过加拿大，去过美国诶，我去过。遐有一派诶人，是即派基督徒，是伫德国互迫害，因为因着讲，咱着爱照圣经来行。咱通看迄周报内底，即个人无要做公务人员，无要做公司，嘛无要食人头路，啊，因要维持社群诶生活。当然，因嘛袂当做兵，无要举枪，完全遵趁上帝诶旨意来行。啊，因为即派人实在伤过少啊，就拄我即下讲的，初选都袂过，伫台湾佫较是安尼，所以因就只好为德国逃走，对瑞士逃走，到伫美国甲加拿大的一寡较偏远的所在，伫遐经营因的农场。因嘛无要参加啥物政府的组织，啥物拢无，因的厝若倒去吼，规个庄头的人拢会甲因做伙去。啊，因安怎过生活？做芳米、做木工、手工的木工，所以因的物件拢非常的贵，非常有品质。因讲，阮即派就活了好好，我嘛无要用电大规模来生产阮的农作物，阮到今仔日拢伫驶马车，所以你若伫路呢看到有人伫驶马车，就是即派的人，阿米什，因接近文乐会，好，这是第一派，初选袂过，所以当先公布伊的头像，好，啊第二派吼，第二派安尼讲，上帝法律的解说毋是遮尔啊简单，你照字面。每一项拢去甲讲，这袂当，迄袂当，安尼袂通啦。譬如讲，遮我看到有人可能是翁仔某有人结婚哦，即派人就安尼讲啊。有时杀人是好，有时杀人毋好，爱看迄个情形来去判断。佫譬如耶稣伫头前讲啥？讲吼，查甫人毋通看见妇女就动起欲念，即句查甫人敢有同意？毋知吼。啊，总是伊讲吼，咱若是对家己的翁婿，啊是对家己的妇人人无欲念，安尼就可能真害。所以有欲望有时阵是好，有欲望有时阵无好，咱着爱看，啥物时阵有欲望是合伫上帝旨意的，啥物时阵有欲望是无合伫上帝旨意的。亲像安尼，就抓嘛是共款，签约嘛是共款，着爱看啥物时阵签约是合伫上帝旨意，啥物时阵签约无合伫上帝旨意，这就是就抓。所以咱凡事就应该爱照约束来行。啊，若毋免甲上帝搬出来执行的，咱就毋免安尼做。这派叫做好好啊就抓，这第一派，好好啊就抓。第二派安尼讲吼，人所讲一切话，就甲就抓有关系。所以人袂当乌白讲话，袂当凊彩讲话。人千万毋通讲白贼，就算伫埃及捡遮物因拄着的事件嘛共款，因应该诚实讲，法老啊，你实在是毋对，应该勇敢来做见证，因为安尼才会当荣光上帝的名，袂当因为是白贼，就感觉讲白贼是当然的，是无要紧的。即排讲
人所讲一切话，拢甲上帝有关系，拢甲上帝有干涉。人讲话是要应光上帝，这才是上重要的。所以，即排讲毋通白贼，这是第二个。啊，第三个讲吼，若安尼论白贼，应该搁较谨慎，先来读圣经看觅，看白贼伫圣经内底是安怎教示的。有人讲白贼下场凄惨，伫列王记内底，王后亚西撇，伊为着得到拿别的葡萄园，叫城内的长老讲白贼，做假干净讲拿别亵渎上帝，啊，就用石头甲拿别钉死，互王甲王后会当得到拿别的葡萄园。啊，落尾吼，亚西撇的尸体就互狗食掉啊，这是人讲死无安怎，好，啊，伊阿合的后代嘛，互上帝处罚，这是头一种。讲白贼有致命的后果，是非常无好的，所以毋通白贼。啊，第二个，有人讲白贼，啊嘛无代志，嘛无得到上帝的祝福。这就亲像雅各甲以扫见面的时，雅各甲以扫见面的时，以扫讲啊，咱做伙来转去以东。雅各甲以扫讲吼，啊，你先转去，我对你后壁转去。结果伊走去苏格，啊，苏格离以东差不多100外公里啦，就台北到台中啦。讲我要甲你做伙转去，结果无做伙转。啊，上帝嘛无因为这项代志来甲雅各，也是甲以扫安怎？无讲白贼无代志，这是第二种的情形。啊，第三种的情形是今仔日所读的故事，伫法老的面前捡遮母讲白贼，结果讲白贼煞互上帝来束缚，安尼要怎样解说？讲白贼是好，讲白贼无好，讲白贼无影响。这个真实甲白贼是毋是甲耶稣的教示有冲突？是就是，毋是就讲毋是，毋通讲白贼。所以即派的人讲吼，毋是安尼解说啦。是，毋是，这是希腊文内底讲的。是，毋是，这是啥物意思？上帝甲以色列人伫立约的时阵，你讲10条诫，列比的传说安尼讲。以色列啊，你着听，我以外你毋通有别个上帝。是，上帝是我的上帝，恁以外毋通有别个神明。毋是，我无别个神明，所以我是甲上帝讲是，甲毋是上帝讲毋是啊。埃及的法老是太阳神的囝，是神明啊。我是伫拒绝埃及法老即个神明，啊，我要接纳的是上帝，即个独一的上帝。我要遵趁伊的命令来固守大家的性命，所以这才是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的真正意义。所以头一排的是毋通咒抓是上重要的，落尾迄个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是伊的注解。第二个是即两句话是共款重要的，是一体。第三种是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，认为这是上悬的原则，对上帝讲是，对毋是上帝讲毋是。好，大家来投票啊！赞成第一派，现代社会都要好咧咒抓，起厝爱照起工，头期款爱照纳，分期爱照分期，首期爱照约束。来，第一派请起立，爱起立啊！因为这三个人拢非常的重要，伫现代社会运作。照起工来行，照约束来行，凡事照约束，毋通背约，拢无，哪有可能？大家拢伫创手机啊，拢伫签约，拢伫起厝啊，头一届付款，第二届付款。好，第一排是安尼。好，恁爱互相看哦，这是恁的同伴。拄到有代志的时阵，找这个人参详，是啥物款的时阵，所以才安尼参详。好，请坐。这第一排大家拢记起来，都是好好啊，就抓照约束来行。啊，第二排的毋通讲白贼，诚实是上重要的。英语的一句话叫 "Honesty is the best policy"， 诚实是上重要的。咱着讲真实的话。这个世界因为真实，因为信任，因为无讲白贼，无讲欺骗，才会当运作，互谣言会当停止，互人甲人会当有真实的关系。因为人甲人有真实的关系，在应光上帝，所以嘛毋免啥物咒抓，嘛毋免啥物背书。这是美国因立国的精神啊，讲
有一个传说，关系诚实，关系讲真实话的故事。第二派请起立，唔通白贼，这是介要紧的。伫我自细汉到主教到大汉，拢是大家讲唔通白贼，这是上重要的。好，请者来看你的同伴。哦，啊，第三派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，这派讲是啊，我的上帝。这派请举手，毋是请徛起来。到第三排，无第三排的哦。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，是我的上帝。你请徛起来，到这排。好，这排人通常会较少吼。好，请坐。咱拢有看到每一个人是属于无共款的牌，所以我要来公布遮个人的代表的人物，因为第一排的初选已经无过，所以无。啊，过来。好好啊，就抓凡事照起工照约束来行。哎，伫遮有人要来斗提一个无？请你起来斗提一个。好，你摕来遮，互大家看。好，这是第一排啦，大家敢有看到这是啥物人？毋捌哦，这是马丁路德，伊的解说就是有时就抓是好，有时就抓是毋好，就爱看就抓的情形来决定要安怎行。啊，这派是非常照约束的。所以，这是德国派的精神，照约束行，凡事照起工，安怎就安怎，签约就是安尼来做。马丁路德宗教改革发起者。第二派，人讲的话拢着要应跟上帝，一切拢甲应跟上帝有关系。来，请来徛来遮，这是第二派，这什么人？这毋捌吼，敢有人知？较大声的，敢有人知？这个约翰加尔文长老教会创办人，咱的会主上重视诚实、真实，人讲的话一切应跟上帝，伊上介意安尼，所以才会讲，捡遮物伫法老的面前，无应该遐无胆。上帝甲因束缚，是因为上帝体贴人的软弱，因伫法老的面前应该勇敢见证法老的不是，应该爱讲实话。法老做了毋对，我性命赔去嘛无要紧。就是安尼做。啊，第三排的咧，来第三排是这位，请来摕好啊。果然是代表性的人物，这大家较熟悉，什么人？大家毋知？嘛毋捌？敢有人知？这什么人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人？毋知？什么牧师？哦，高准明牧师啦。1979年，台湾发生美丽岛事件，迄当阵台湾阁是中国国民党一党在执政。美丽岛事件讲台湾爱有民主，爱有尊严，爱有人权。啊，美丽岛事件了后，施明德就逃走啊，就去咱的长老教会总干事因兜密起来。咱长老教会总干事甲施明德收留，落尾施明德互判无期徒刑。咱的总干事互判4年3个月，搁21天啦，坐过监。因为伊阿公到伊吼三代拢互政府掠去关过，所以真有互政府迫害的经验。伊讲吼坐监无啥要紧啦，旧约内底但以理嘛坐过监，约瑟嘛坐过监，足侪人坐过监，保罗嘛坐过监啦，彼得嘛坐过啊，所以无要紧。为着主的名来受苦是无啥要紧的，是当然的啦。啊，法官甲伊问讲吼，你做一个基督徒，哪会将道犯藏伫恁兜啊？这通缉犯呢，全台湾拢知影。啊，结果咱的总干事何准明，伊讲吼，我毋知影施明德是道犯呢，是落尾才知。法官讲吼，你安尼实在是讲白贼啊，因为你做基督徒，全台湾拢知影伊是通缉犯，啊，你要甲伊收留，这讲袂过去啊。其实就我对何准明伊的了解吼。这个人无啥甲伊讲白贼，我相信伊讲的是真的，因为伊心内都无认为施明德是盗犯，迄是我的兄弟，哪会是盗犯？伊做的是正当的代志，是政府做了毋对，我安尼甲保护是出自基督徒的良心。啊，落尾长老教会嘛支持总干事的决定，所以就发起禁食祈祷会，啊，甲罗马天主教通知讲，咱有发生即款的代志，所以。美丽岛事件就成对台湾民主化一个真重要的事件，因为有长老教会总干事甲规个教派参与伫内底。
高准明牧师伊所做的第三派，这是非常犹太立比式的。立比解经会去看经文到底写啥物，来看讲，每一个经文背后发生啥物款的代志，咱要怎样来判断，要怎样来行动。我拄则讲高准明牧师伊无甲伊讲白菜，我就想到以前伫美国佫有奴才的时阵，你也听到，因为这三派非常重要。咱今仔有吟一首歌是美国黑人的奴才咧唱的，我心灵，我心灵。因是方做奴才的时阵，方苦毒，伫南北战争的时阵，有一寡奴才要逃走去北边。这个时阵，南边的警察甲迄个军队就开始掠这个黑人的奴才。黑人的奴才走去一寡基督徒因兜，为基督徒要甲收留，有诶无爱。遐个共收留的所在，迄个警察、迄个军队就走去问讲：你是毋是收留一个黑人的奴才？是有迄个黑人的奴才为恁遮逃走，走去倒一条路？你甲我讲。这个人讲：无，我无看到黑人的奴才。其实有人为遐走过，总是伊讲无。这个基督徒是毋是讲白贼？无啊！这个 Mennonite， 这个文路会讲吼。这个世间无人是奴才，咱伫基督内底拢是兄弟姊妹。这世间哪有奴才？所以无奴才为着我遮走过，嘛无奴才互我收留，这拢无发生的代志。所以这是三派，第一派照约束行，第二派一切应该归伫上帝，一切讲诚实。第三派是啊，我的上帝。好，大家会当从这当请坐，都会当早转去，无紧，也是要头发。所以今仔日讲这个白贼甲真实吼，咱会当来检验，什么时阵要讲什么款的话，会当用咱的行动来投票。因为根据经文来生活是非常的困难的，完全照字面去排有，总是伫咱的社会较少啦。若大家要去加拿大，也是去美国生活，加入因的农村的社会，我嘛是会感觉真欢喜，因为这是无共款的选择。对经文无共款的理解。会有无共款的行动，根据即款行动，就有无共款的代价爱派。马丁路德发起宗教改革，伊的性命受到威胁，是德国的甲伊遐个人甲伊保护啦。伊行到一个道法。咱的会做加尼文吼，伊是法国人，为法国逃走到瑞士，伫遐做伊长老教会的事工，正对咱今仔日的长老教会，这个拢互迫害啊。第三个毋免毋免讲，咱。在台湾发生的代志，所以咱会当去想，咱伫什么款的情形，要运用什么款的策略，来伫生活内底来实践上帝的旨意。无讲这三派，来讲这四派，什么人是绝对的正确，什么人是绝对的对。尊叹上帝的真理，尊叹上帝的教导，尊叹耶稣基督的模范。耶稣基督伫医病赶鬼讨论经文的时阵，嘛是甲人做伙。所以拄仔才会请大家起立，看讲你的同伴是什么款的人。伫生活中间，伫信仰顶面拄着困难的时阵，咱会当怎样来互相参详？咱嘛会当知影，无共款的人有无共款的立场，会当去问讲，你是伫什么款的情形，会做出即款的选择？会认为照约束行是上重要的，会认为一切拢爱诚实是上重要的，会认为咱。要甲上帝讲是，这是上重要的。所以信仰的代志，可能无咱想的遐尔简单啦。逐种生活的处境甲变化，会引出咱的选择，咱的付出代价。这甲咱投票共款，咱投的票会得决定咱的未来。咱伫信仰内底的投票，会当决定讲咱要安怎来生活。咱伫共一个教会，就有遮尔侪无共款的意见啦。安尼。咱是毋是当好好来斗阵，好好同工，来好好欣赏讲，无共款的人有无共款的想法，拢有因的好，嘛有可能有较不足的所在，咱会当做伙来参详，做伙互即个教会愈来愈好。三甲来祈祷。上帝啊，你的道理奥妙，有时阵，阮嘛学得明白，伫生活中间拄着的代志。甲人的关系，甲头家的关系，甲员工的关系，甲政府的关系，甲囝儿逝世的关系，
阮拢真学得做人，真学得行。人生有真侪苦楚，嘛有真侪高不中、不得已啊。主啊，恳求你帮助阮，你的圣神引带阮、感动阮，伫教会内底，伫信仰前辈同伴的中间互相参详，带阮行人生的路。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下面咱请大家三甲来吟圣诗第511首。圣诗511首，主你交代我工程，我尽力咧拍拼。总是即世间声音过头多，搅扰心。迄时我心爱定定，集中注神来听。对日日着做工程，主咧指示的声。圣诗第511首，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。下面咱要来奉献，咱请玉洁执事甲民兵执事来书献。
我来唱奉献诗歌。谢谢。下面我来报告，请大家先开周报。咱来看报告事项。第一项，咱今日感谢林碧堂传道的功德，愿主赐福林传道的所做的工。第二项，咱10月16日就是下主日，咱的讲道是陈一志牧师。题目是7种天温。经文伫以赛亚书第61章第1节到第3节。第三点，咱10月初2，咱伫万里挂彩建恒顺利莲纪念营地做耶和华礼拜，感谢民兵执事来敲找地点甲接季节。感谢抢妹执事来协助报名、安排车辆甲保险。咱总共有25名参加。伫迄个营地当中的圣经文化园区，咱有专业导览员带领走访1:1大小的灰木模型，然后旧约的洗濯盆、香坛、约柜、石洞墓穴、哭墙、水井、犹太会堂跟耶稣时期的生活器具哈，咱仿佛沉浸在圣经描绘的场域中。咱感谢主有好的天气，互大家出入拢平安。第四点，咱新一季第10月到12月新眼光读经的手册已经放伫咱报告栏的下骹，咱也请兄弟家己来摕来读吼。第5点是会计报告。我写过，把我自己认为的重点跟大家讲一下就好。那我们8月的那个会计的总支出是39723元，然后那个总收入是86079块。好，然后那个对不起，然后那个9月份的会计的那个总支出是39991元。好较详细的部分，咱请大家家己来看。咱第2部分，咱来看咱的聚会活动。咱的主日礼拜伫上午的10点，咱的圣歌队练唱是主日的上午8点45分。咱拜5的早间祈祷会，目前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咱暂时暂停等疫情较趋缓了，咱才搁恢复。咱来看咱本周的圣工的事项。咱的司琴是谢文杰，领唱是吴信兄，书献是玉洁执事甲米斌执事，交代是小钟姐甲尤兰兄，忏悔是江老师，清扫是明义长乐。咱下周的讲道是陈一志牧师，书会是秋妹执事，司琴是蔡玉珍姐妹，领唱是牛长乐，书献是民兵执事甲我本人，交代是文良兄甲宪宗兄，忏悔是牛长乐，清扫是玉兰姐。咱顶周的迄个人数甲奉献统计，请家己来看。那有出入的，咱的会计，也是咱的出入来提出见证。下面咱来看咱本周的金句，伫马太福音书第5章37节，伫迄个周报的正手边的下骹。我用台语，咱做伙用台语和日本来读2摆，用华语来读1摆。请。若是恁的话，就讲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，迄个以外拢是对歹的出。若是恁的话，就讲是就是，毋是就毋是，这以外是对遐个歹的出。你们的话是就说是，不是就说不是。若再多说，就是出于那恶者。
马太福音第5章37节，咱下面请大家互相来请安哈，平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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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咱下面来三甲来念圣诗第394首，圣诗394首吼。即时礼拜伫要煞，大家吟诗通四线，心肝常常三交陪，五忙后期搁聚会。圣诗第394首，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。